上一季，周梦瑶试图通过礼物和关心赢得温玉恒的青睐，但温玉恒对她并不关心，反而更在意其他事情。温玉恒的母亲周氏支持周梦瑶成为他的妻子，但温玉恒却暗示自己对他并无兴趣。与此同时，温玉恒巧妙地利用自己的同僚和其他人的反应，计划让周梦瑶在他同僚面前失去颜面，从而让他放弃进一步的接触。大家好，欢迎来到灵感故事盒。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请点赞、订阅并支持一下。现在我们开始今天的故事。多谢娘的关心，只是我忙的时候不喜欢身边有人打扰，一介通房也无法插手什么。香菱也是该上工了，歇了这么久，我都快忘了有这么个人了。不过日后她也不用进我房中伺候了，我还是觉得小厮伺候着舒坦香菱，这是要被降为二等丫鬟了，都不许进房中了。周氏皱眉，没想到玉恒还是记着香菱的事情，不过他假装听不懂，只是应了句，小厮虽然伺候着随心，但是到底是男子，很多事情都伺候得不到位，香菱还是在你院中，当着大丫鬟管着他们，他到底做事更为细致一些，你不想让他入房中就别入了，等级是不能降的，这可是他为玉恒选的妾室人选，总不能到时又直接从二等丫鬟提拔为妾吧，那更不合规矩了。就姨娘所说的吧，温玉恒没有再说什么，香菱这个卑主的丫头，慢慢再收拾吧，最要紧的是别让周梦瑶再去刑部烦他了，他已经可以预想了，他若是一直不说什么，周梦瑶肯定会一而再再而三的过来送东西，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非要跑去刑部给他送东西，是怕他在刑部被其他女子勾引吗？还没有成亲呢，他也没答应要娶她，就管这么多，还得让那些已经被张侍郎的夫人喂刁了的嘴再被周梦瑶这些东西毒害，实在是有点为难人。但是娘又是十分的喜欢周梦瑶，若是让她开口说不让周梦瑶去，娘只怕是会越说越起劲的送，还不如让周梦瑶知难而退。果不其然，第二天周氏就把周梦瑶喊了过来，笑容满面地跟她说道，梦瑶啊，你表哥说多谢你送的补品，让你下次再去送呢，你看明天就再去一趟，以后两天去一趟吧。周梦瑶闻言不由得满脸惊喜，她有些不敢相信，还又问了周氏一句，姨母，您说的是真的吗？昨日我给表哥送东西，他还让我早点走，我以为他不喜欢我去呢，这惊喜来得太突然了，难不成那天表哥不是赶他走的意思吗？自己理解错了。周氏笑着拍了拍他的手，你表哥这性子你也不是不知道，冷冰冰的，一天到晚也不会说好听的话，话还经常省一半，就这小子这性子，靠他自己寻一个娘子回来，估计得等到他头发花白都没有什么指望了，他能主动把那个贱蹄子收入房中，他都觉得不可思议极了，都担心是不是那个贱人太过狐媚勾引他儿子，所以他才多次敲打那个贱蹄子，就是怕玉恒的前程被这个贱人给毁了，如今看来那个贱蹄子也没有多要紧，不过还是得再看看，毕竟是玉恒第一个主动收房的女子，他可不许那个贱人生了不该生的心思，只要他乖乖的，日后等玉恒成亲，正房和香菱都有了身孕，他倒也是能允许她怀孕，若是能生下男儿做了姨娘也是可以的。周梦瑶被安抚到了，她觉得自己突然又有了自信，原来表哥还是心里有她的。姨母我知道了，我本来以为表哥不喜欢我，心里多少有几分难过，昨日回来他在房中哭了许久，好不容易才打起精神来，如今想来他应该是太过敏感了。你呀，既然要做玉恒的正房，就得有这个心理准备，他一贯是这个性子，你若是受不了就无法做他妻子，周氏可不想周梦瑶日后嫁给玉恒还天天因为他的冷淡而动不动就哭，
听说她昨日就是哭着回来的。温府的儿媳可不能只会哭。孟瑶知道了，多谢姨母教训，孟瑶日后定当会更加努力，做好一个当家主母该有的行为。周孟瑶知道，姨母这是在这点她呢。她昨日回来的状态不对，昨晚也没有来找姨母，姨母肯定是不满意了。嗯，你一向是聪明的，又是我们周家的人，我对你的要求自然是高一些的。周氏点完周梦瑶，又是慈祥地摸了摸她的脑袋，周梦瑶乖乖地陪着，又说了好多乐子，逗得周氏哈哈大笑。第二天，周梦瑶早早就起来，让厨房把燕窝炖上。她上次买了糕点，觉得挺方便的，也不想让厨房做，就让李嬷嬷带人出去买。而且有了上次的经验，她打算在府上用完午膳再过去，要不然他们为了吃饭肯定又不会吃糕点了。于是用完午膳，她又歇了会，才带着东西去刑部。有了温玉衡特意吩咐，这次周梦瑶过来，门房直接就让他们进去了。这一点让周梦瑶心中更为安定，看来表哥心里确实是有他的，门房都直接让他进了。小姐您看哪，之前就是您想太多了，这门房对您可是客气了不少呢。李嬷嬷笑眯眯地跟周梦瑶说道，还顺便让小厮给门房塞一些糕点。周梦瑶闻言面色羞红了几分。周梦瑶的到来让刑部大大小小的官员全都变了脸色，他怎么又来了？天哪，又送糕点，今天可是张侍郎的夫人一般会来送东西的日子，他们还想留着肚子吃张侍郎夫人送来的糕点呢。只是这位到底是温大人的表妹，他们不吃也不大好意思，只是又不想多吃，一个个就意思意思吃了一两个便都回去办公了。李嬷嬷只以为男子都不大爱吃糕点，也不觉得有什么问题，只是盘算着下次还要不要送这么多。当然他的顾虑很快就被打脸了，这次顾九成没催着周梦瑶赶紧走，只是慢里斯条地喝着燕窝。张侍郎的夫人总算没白辜负他的等待，终于进来了，带着一个个食盒，他笑容满面地进来了。见到桌上的糕点的时候，他先是一愣，然后说道，哟，你们已经有糕点吃了啊，早知道我不来了。他先是眉头一皱，不过很快就舒展开来了。这女子一看打扮就是已经为人妇了，果不其然，张侍郎赶紧上前，娘子你来了，你怎么可以不来呢，为夫特意留着肚子呢，你走了我可要饿肚子了。张侍郎说这话一点毛病都没有，那可是他夫人大人的表妹，关他屁事啊，他只在乎自己家夫人。就你会说话，我这不是担心大家吃撑了吗，还不如改天再来，这样子你们天天有糕点吃啊。陈静云撞了张侍郎一下，有些娇嗔地看着他。周围那些同僚此时也不管李嬷嬷在场不在场的了，反正不过是个老奴才，那可不行啊，嫂子我们可是知道你要来，特意留着肚子呢，温大人的表妹的糕点我们要吃，嫂子的糕点我们也不能不吃啊。就是啊，嫂子你放心吧，我们完全吃得下。这时温玉衡带着周梦瑶过来了，就见到这幅画面，陈静韵转头看向两人，笑眯眯地跟温玉衡说，这次我给您多带了两个，您可一定要赏光啊。周梦瑶听到这话心中不由得大喜，原来那个奶酪酥这别人的夫人送来的，看来表哥是真心喜欢那个奶酪酥，并不是看上哪位姑娘了。想来也是，表哥一向是冷心冷情的，没有哪个女子能比他更靠近表哥了。表哥特意让他今日过来是为了跟他解释吗？毕竟他之前可是因为奶酪酥哭着跑出去的。周梦瑶想到这里心里忍不住甜甜的，他甚至想去请教一下这位夫人怎么做出表哥喜欢的奶酪酥呢。就听见温玉衡冷声说道，多谢陈大娘子，我也正想着那奶酪酥呢，
日光，你把这奶酪酥放我桌上去。温玉恒直接接过奶酪酥就转身交给了日光。周梦瑶以为表哥这是打算带回家再给他呢，心中不由得美滋滋的，他笑着上前给陈静韵微微行了个礼，陈静韵也给他回了个礼。周梦瑶小声询问，陈大娘子，我想问您这奶酪酥是怎么做的？陈静韵也是过来了，一下子就明白过来了，眼前这女子只怕是喜欢温大人的。她笑眯眯地说道，这位姑娘客气了，她比起寻常的奶酪酥，在于用筛子过了一遍，口感上面更加的细腻滑口，我还特意加了点洛神花的汁水。周梦瑶听得非常的仔细，打算晚上回去试试看，只是她看见自己送来的糕点还剩下大半，又见陈静韵送来的糕点已经被分光了之后，脸色有微微变化。这位夫人送来的东西好像不比她的少，为什么都分光了，而她带来的却……陈静韵自然是看出她的表情变化，她只是扬起嘴角跟周梦瑶说道，我相公这些同僚啊都知道我什么日子会来送糕点的，加上我差不多都了解他们的喜好，也跟他们熟一点，他们自然是吃得更多了。妹妹有心了，周梦瑶勉强地挤出笑容，她感觉不是这个原因，但是也不好反驳人家，说出来只是自己丢脸。她只是微微一笑，是我不熟悉这些事情，还得跟姐姐多多请教。这时候的陈静韵还不知道眼前小姑娘不是温玉恒的心上人呢，所以还是很愿意分享经验的。哎，这些都是小事，妹妹能来给他们送糕点就是有心了，我一开始是只给我们家相公送，后来见他们都喜欢便越带越多了，他们忙于公事没日没夜的，着实辛苦。此时的周梦瑶忍不住又想歪了，难不成表哥是为了让他多学学，日后好做一个尚书夫人，能辅佐他打点好上下关系？想到这里，他对陈静韵的态度就更加热情了点了，他毕竟是经商世家，要跟人套近乎还是很有手段的。温玉恒眼看着周梦瑶和陈静韵越聊越热乎，皱了皱眉头，好像事情发展方向不对，表妹实在有点愚蠢。梦瑶，你也该回去了，他冷冷地说道。正在相谈甚欢的两人一顿，周梦瑶见表哥又催他走了，也只得依依不舍跟陈静韵告辞了。陈姐姐，改日我一定上门请教。陈静韵此时也觉得有些奇怪，这温大人怎么突然就赶他表妹走啊？他笑着点了点头，却没有应承。等周梦瑶和温玉恒都走了，张侍郎这才凑了过来，把事情的前前后后跟他的夫人这么一说。你的意思是温大人是不喜欢这个表妹的了？那这就奇怪了，他那奶酪酥是替谁要的？这周梦瑶跟他提奶酪酥的时候，他还以为是温大人喜欢吃专门让表妹来学呢，没想到还没有说多久他就赶他表妹走了。他再一想也不可能啊，若是温大人喜欢一个女子，怎么会让她专门学这些东西呢？嗯，不是温大人自己喜欢吃吗？张侍郎有些疑惑，他就挺爱吃他夫人的糕点啊。陈静韵见他那糊涂模样，不由得捏了捏眉心。若是温大人喜欢吃，他就不会让人拿回去，而是直接吃。你再想想上次他都没吃几口，端回去了，你遇到喜欢吃的东西吃这么慢吗？半天吃不到两口。张侍郎忍不住想挠一挠头发，好像不是这样子的，但是万一温大人不喜欢在人前吃东西呢？好像也不对，吃饭不都是一起在饭堂吃的吗？夫人说的好像也是有道理，那我就不懂了。而且上次他那表妹送来的燕窝被当着我们的面赏给了他贴身小厮，这么说来温大人好像确实不大喜欢这个表妹啊，那他今天干嘛放他进来啊？还占了他们的肚子，他们今天可是专门给下午点心留肚子呢。张侍郎在一旁喃喃自语，不过陈静韵却有了不一样的想法。
温大人肯定是知道，他往常这种时候就会送糕点过来。相公，那位表小姐是来了多久了？跟上次比起来如何？他问了这么一句。张侍郎摸了摸下巴，他没怎么留意，不过算下来，今日那个表妹来了至少有半个时辰了，此次她进来有半个时辰左右吧，上次不过一刻钟就被赶走了。我听说那个表小姐的神情，当时还在难过呢，她对除了娘子以外的女子全都没有什么兴趣看。不过是有同僚说的，这么说的话陈静韵就知道了，温大人是想用我这顿糕点给他表妹一个下马威呢，让他下次没脸送东西过来。不过那位很明显是一时间没反应过来，他幸好没答应要跟那位表小姐有什么往来，到时候惹了温大人不高兴，影响他夫君仕途就不好了，一个无关紧要的人罢了，没必要为了他得罪温大人，更何况他们之间也不是太熟。原来如此，夫人高明啊，少贫，下次若是这位表小姐再过来，你提前让人通知我，我可不来了，我等她走了再过来。她不好得罪这位表小姐，却也知道温大人不喜欢她久待，那就容易多了，躲着点便是了。这边离开的周梦瑶还在马车上沉思，总觉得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她问奶娘，奶娘，你有没有觉得今日的事情怪怪的，表哥对我好像好了一些，又好像没有，他对温玉衡总是患得患失，只要一日没成亲，他只怕会一直心中不安下去。奶娘见他烦恼，赶紧安慰道，怎么会呢，小姐您看啊，表少爷今天都直接交代门卫让您直接进去了，还喝了燕窝，有什么不对劲的呢？是啊，他也因为能直接进去，还和表哥在一间屋子里待了好久，心中暗自窃喜呢。可是表哥好像不喜欢他去接触张侍郎的夫人。可是我正跟那位张侍郎的夫人正聊着天呢，表哥突然就赶我走，这表哥突然就变了模样，让他心中更是惴惴不安。奶娘赶忙拉着他的手帮他分析原因，会不会是表少爷不喜欢那位张侍郎，所以不希望您跟他家里人来往太密切，或者是表小姐您日后可是尚书夫人，怎么可以随意亲睐他下属的夫人，身份不对啊。听到这个分析，周梦瑶眉头也没有舒展开来，不可能，表哥对那位夫人还算是客气，也洗好他们家的奶酪酥，可是表哥也喜欢他们家的奶酪酥，对他也是挺客气的，这话算是把李嬷嬷问住了。一时间两人相对无语，不过周梦瑶回到府中总算是记得先去跟周氏回了消息，又陪他坐了会才回房。小姐，那位夫人本就是已婚女子，小姐您与其把重点放在她的身上，还不如多多关注表少爷院子里的香菱和那个通房老奴，可是听说了昨日香菱那个丫头已经回去伺候了。李嬷嬷见小姐居然还在为一个已婚女子烦忧，赶紧转移她的注意力，果不其然，周梦瑶一听这话不由得皱眉，这个贱蹄子前几天还装得要死要活的，结果一下子就能去干活了。不过她这种没什么威胁，还是那个贱蹄子通房威胁最大。周梦瑶一拍桌子柳眉倒竖，果然不再关注今日的事情了，他得想办法把那两个贱人一次性解决了。而已经回来干活却再也不能进入屋内的香菱对秋月那是恨意达到了一定高度，两人都把注意力放到了他身上。当晚温玉衡回来之后看都没看门口守着的香菱，香菱扬起的笑脸顿时就僵在了脸上，去让秋月过来，是日光立刻应了声就去请秋月了。香菱心中暗恨，少爷如今是当他不存在了。秋月这才清闲了几日，又被温玉衡照过去，他现在的身子可是好了，也是想他怀着忐忑的心情带着信儿和日光慢悠悠地往灵虚院赶，他有点害怕
虽然他就伺候过也已晚。香菱远远看着，秋月停停袅袅地走了过来，只见他娇媚白皙的脸上还带了一些红光，眼色也如水般勾引人。他不由得暗骂，还没有伺候人呢，就这边犯贱。爷，您回来了，日光和信儿很识趣的没进去。秋月朝温玉衡行了个礼，温玉衡此时坐在榻上，脱了鞋靠在茶几上，朝秋月招了招手过来。秋月慢慢地挪了过去，就被温玉衡一把揽在了怀中。门外看见这一幕的香菱气得眼睛都要红了。爷，秋月小声地惊呼。温玉衡可不管他，从一旁打开的食盒端出那盘奶酪酥放到秋月的面前，拿起勺子舀了一勺递到秋月的嘴边。试试，很好吃的。秋月震惊地转过头看着温玉衡，他可是奴婢，爷怎么可以亲自来伺候他。他小声说道，爷，我自己来便成，奴婢担不起这个。温玉衡皱眉，这个小丫头怎么说这种话，她上次吃到这个奶酪酥就觉得秋月这个小丫头一定会喜欢，香甜软滑的，不过她不爱吃甜食，所以剩下的都赏给日光那小子了，跟陈夫人要也是觉得秋月喜欢。喂，你吃便是了，没办法。秋月只得张开小口把那奶酪酥吃了进去。他有些紧张地看向门外，就对上香菱血红的双目吓了一大跳。怎么了？不好吃吗？他差点从温玉衡怀中站了起来摔了下去，还好温玉衡一手还搂住他，才没让他摔下去。不是，只是这奶酪酥太好吃了，我有些激动，不就这么点东西吗？至于好吃到让你这么吃惊？秋月无奈盯着香菱杀人的目光，被温玉衡这么一口一口地喂着，看着秋月小口小口地吞嚼着，像只小猫儿似的，温玉衡只觉得心情舒畅。不过他感受到一个扎人的目光，抬眼望去就看见香菱慌忙转走的头，不由得冷下声来。香菱，夜深了，你回去吧。是香菱咬牙，刚刚大人突然看向他的方向吓了他一大跳，他从来不知道大人还会如此耐心对待一个女子，居然亲口喂他东西。他不知道大人此时有没有发现自己正在逐渐对一个通房上心到不可思议的地步，他只知道大人连对老夫人也没有亲自带回来东西亲自喂。回屋的路上，香菱心中已经是千回百转，阮秋月这个贱人不除不行了，大人现在还不清楚自己的心思，若是让他完全明白过来，只怕那个贱人得成为大人唯一的姨娘了，他那个下贱的身份自然是不可能成为大人的正妻，但是大人却是有可能为了他不纳其他妾了。突然他的嘴角狠狠地勾起，若是让表小姐知道他心爱的表哥如此对待一个女子，只怕是会发疯啊。不过一切还得让他亲眼所见他的心意被完全糟蹋才行。在屋子里的两人就这么一个喂一个吃，秋月就这么被投喂了两个奶酪酥，只觉得肚中是顶饱，所谓饱暖人就懒了。他此时躺在温玉衡的怀里，只觉得舒服极了，大冬天有一个天然大火炉暖着，还吃着甜点真舒服啊。就是有一点撑，秋月悄咪咪地伸出手揉了揉自己的小肚子。此时的温玉衡一手在看书，注意到他的小动作，嘴角微微勾起，伸出手摸了摸他的背。怎么样，都好了吧？秋月一呆，大人这是想要？他有些羞涩地低下头，半晌没有回答。温玉衡见他这副模样就知道都好了，便把书放到一旁，一把将他抱起问，没用，我得亲眼看看才行。秋月被他突如其来的举动吓了一大跳，直接搂着他的脖子，这才温玉衡没像上次那般一丢，而是轻轻把他放下，接着将他翻了个身。秋月的衣衫也很快被褪去，这让他不由得羞红了脸。正当他害羞地把头
埋进被子里面的时候，温玉恒的手轻轻抚上他的后背，虽然俯身下来咬了他耳朵一下，说了句这药效果不错，没让你留下疤痕。秋月一下子小脸全红了，支支吾吾了半天说不出一句话来。看着他娇羞的模样，温玉恒吞了吞口水，喉结动了动，很明显是动情了。他伸出修长的手指，把秋月通红的小脸一下子掰了过来，狠狠地亲了下去。另外一只手也没闲着，很快两人衣衫尽退，温玉恒的唇也吻到了秋月的背上。这种看不见却感受得到的感觉让秋月更是紧绷，不过很快他就没力气去紧绷了，就像一座被攻破的城墙，随攻城者为所欲为了。今晚的夜可以说是格外的漫长，秋月甚至觉得上次的夜都没有这么长，他快要没了。爷，别，他最终还是晕了过去。温玉恒微微喘气停了下来，又长长的呼了一口气，这小丫头承受能力太不行了，这才过去两个时辰人就晕了过去了，看来得给这小东西好好的补一补才行。日光纯水之前他没有碰秋月这个通房，门外的日光和月光自然是知道的，毕竟大人都没有纯水啊。香菱一直躲在远处看着，他咬了咬唇，房中已是第三次纯水了，这个贱人如此痴缠着大人。他一直等到房中灭了火，明知道秋月那个贱人是不可能出来了，才咬着嘴唇回房。第二日，秋月揉着酸痛的腰身回到弄玉轩的时候，就看见门口等着的张嬷嬷，他看见他过来了也没什么好气。阮娘子是知道的，赶紧喝了吧，他倒是也想在这避子汤里面加一些毒药，毒死这个贱人得了，让他的香菱好一痛哭。贱人，可惜他不敢干这种事，这碗汤药明明白白就是他经手的，若是这个贱人出了什么事，只怕是夫人都保不住他了。秋月没有二话，直接就把药全都喝了下去，杏儿赶忙端来一碗水在一旁候着。秋月放下碗之后就漱口了一下，才低着头跟张嬷嬷说道，秋月谢过老夫人，每次都不会半点反抗，张嬷嬷最讨厌这贱人这副逆来顺受的模样，让他想教训他一下都做不到。他瞥了一眼秋月那斑驳的脖子，还有露在外面的皮肤，全都是痕迹，恨恨地在心中骂了句贱人狐狸精。秋月自然是知道张嬷嬷因为香菱的关系多少有些恨他，不过如今这情况，反正香菱也恨他入骨，他不过也是个丫鬟，在生气嫉妒也只能在背后，只要他小心一些别被人害了就成。大家都是奴婢，大家都是讨生活的，他又何必在意同是奴婢的人难不难过呢？他应付爷的索取已经是筋疲力尽了，没工夫去管其他人高不高兴，主子的为难就受着呗，反正只要有爷在一天他也死不了。他与其因为一些小人而烦忧，还不如想着如何讨爷的欢心，多挣点身家。虽然他也做不来那狐媚惑主的事情，但是听话还是可以的。因为周梦瑶的小心思，周氏担心他知道秋月又侍寝了，乱了阵脚惹玉恒不满意，所以就让上下把这事都瞒着。有了老夫人的明令，香菱也不好在表小姐面前直接说这种事，要不然闹起来把她供出来，得罪了爷又得罪老夫人，她这辈子都别想翻身了，只怕是要被赶出去。这边的周梦瑶心思还都在奶酪酥的身上，她想着表哥既然喜欢她得学会做，她样样都依着表哥的心思，摸清表哥的喜好他就不信了表哥还能不喜欢他了。他在厨房忙忙碌碌好几日，不过他似乎在这方面没有什么天赋，做出来的总是不好吃。早知道应该跟陈夫人要一份奶酪酥来试试看，周梦瑶默默地絮叨了几句，
正巧来厨房拿东西的香菱听到这句话，不由得计上心头。表小姐，我知道京城有一家糕点铺子，他们的奶酪酥最是好吃。那位陈夫人也曾去他们家学过，不若您花重金让府上的厨子去跟他学一学。香菱赶紧凑了过来，一脸讨好的模样。周梦瑶也知道了，香菱如今是连屋内都进不去了。如今这香菱讨好他，不就是想讨好他这个未来的女主子吗？是吗？那可以，走，我们马上过去。周梦瑶带着香菱还有厨子跟老夫人说了一声，便匆匆出门了。周氏非常的高兴，这周梦瑶对玉衡可谓是全心全意。看见没有，知道玉衡喜欢吃奶酪酥，便专门去学，这才能照顾好我儿。不过玉衡一向不喜欢甜食，那奶酪酥难不成不一样？周氏笑眯眯地跟张嬷嬷说道，一张胖脸上的肉都快挤成一堆了。张嬷嬷虽然不知道少爷喜不喜欢奶酪酥，但是他接近表小姐肯定是为了对付他们，所以他便说道，等表小姐学了回来做出来了，老夫人不就知道了吗？表小姐这么孝敬您，怎么可能不给您带一些呢？这话说的，老夫人听了果然是非常的高兴，她还非得矜持地摆了摆手说道，哎，老了吃不得太多甜食，再好吃也是吃几口的事情喽。不如年轻的时候。罗一旁的张嬷嬷见老夫人感慨起来了，她赶忙上前哄周氏开心道，老夫人哪里就老了，看着可年轻了，同岁数的老夫人里面就属您最年轻，哈哈哈。你这个老婆子竟会哄我高兴，哪怕是知道张嬷嬷是在哄她，周氏还是笑得见眉不见眼的。周梦瑶花了不少银子才让老板同意教她学奶酪酥，得亏她家中是经商的，钱财有的是，要不然非得心疼一番。他还嘀咕了一句，掌柜的，听说刑部张侍郎家的夫人也跟你们家的面点师傅学过奶酪酥的做法吧？没想到张侍郎也挺有钱的，几百两银子说给就给出去了，果然是得当官来钱快。一旁的掌柜接过嘴说了一句，小姐您不知道，我们家店正是我们家小姐的嫁妆，我们小姐府上的面点师傅都是我们店里最好的师傅。原来如此。听了这话，周梦瑶顿时就放心下来了，那想来这奶酪酥肯定是表哥最喜欢的味道了。那太好了，我表哥就是因为太喜欢夫人的奶酪酥，我才到处想办法学着做，没想到找对人了。掌柜听了只以为他是姑爷的同僚，府上的表妹之类的，他也不在意这种事，本来按照规矩学人家招牌的东西都是这个价，他还给的便宜了，要是要价太低，到时候同行来学怎么办？学了不就是分了利润了吗？他可不能做亏本买卖，他可是他们家小姐的底气。周梦瑶带来的也是温府最擅长做甜点的师傅，学得非常快，一下午就出师了。周梦瑶很是高兴，看来明日就可以给表哥做出他喜欢的奶酪酥了，他一定会很感动吧。香菱看着在马车上笑得一脸娇羞的周梦瑶，忍不住露出了冷笑，开心吧，努力吧，等到时候发现自己花费了大心思却被人辜负了，才会心痛，才会恨透了那个害他难过的人，到时候不用他出手，阮秋月那个贱人也是必死无疑。香菱，今日多谢你带我出去学做奶酪酥，这五两银子赏你的。回到府上的周梦瑶随手给香菱丢了五两银子，想做表哥的姨娘就别想了，她暂时是不会同意。奴婢多谢表小姐。香菱假装一脸惊喜地接住那个银子，看着她那样，周梦瑶一脸的不屑，到底还是奴才，五两银子高兴成这样。当晚温玉衡回来之后，照例宣秋月过来伺候，香菱眼不见为净，早早就回房歇着了，反正过几日就是这个贱人的死期，何必白白生气。结果就是秋月被迫洗了一回鸳鸯浴，她都要羞死了，
两人在浴桶里面，肉贴着肉，他手里拿着布，帮温玉恒擦洗着。温玉恒的手还不老实，四处乱摸，害得秋月浑身发软，最终还是在浴桶里被温玉恒得了手。里面的水声特别的大，比往日的动静都大些，外面的日光和月光忍不住抬头望天，两人忍不住微微脸红。好不容易完事了，秋月是软着身子被温玉恒抱了出来，擦干了身子就被放在了桌子上。啊，冷冬日的桌子格外的冰凉，哪怕屋内有炭火。秋月还是下意识的就要起身，被温玉恒欺身而上，待会就不冷了。这不给你垫着啊，秋月无奈，在温玉恒的掠夺下连连败退，只剩下娇呼阵阵，泪眼滂沱，还不如伤口没好呢，太累人了。温玉恒像是要把前面所有的禁欲全都补回来似的，一碰到秋月就欲罢不能，每每都得把人折腾到晕过去他才能罢休。就算停下来了，还是得嫌弃一句，这娇弱的小女子真的得补补，每次都不尽兴啊。她一张白面书生的脸上带着高冷禁欲的气息，可是她浑身的状态却是明明是欲望之神的化身。情动时分，手臂处青筋尽数鼓起，脸上的黑痣与秋月的红痣缠绵，更添几分欲望之火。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故事，希望你们喜欢。如果您有任何想法或建议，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别忘了点赞、订阅并分享给你的朋友。我们下次再见。